你一定有过这种经验吧？就是可能在家庭聚会上，你用你的 Android 手机拍了一段超好笑的影片，想立刻传给旁边用 iPhone 的阿姨看，结果搞了半天蓝牙配对失败，用 Line 传又怕画质被压得乱七八糟，最后只能一群人挤在你的小荧幕前面看。明明手机就在手上，距离不到1公尺，却感觉隔了一道数位柏林围墙。我完全懂那种近在眼前、远在天边的无力感，我想我们都经历过。没错，而且这不只是传档案而已啦，这道墙其实影响了很多事情。对啊。不过今天我们要来深入聊聊的好消息就是，这道墙它好像终于要被打出一个大洞了。我们手边的资料有好几篇报道都指出， Google 的 Pixel 手机正在为跟苹果 AirDrop 的直接互通做准备。这件事传闻很久了。对，但最新的进展是，连那个还没发表的 Pixel 9系列手机，在它的测试版软体里都已经悄悄加入了相关的系统档案。所以今天我们的任务不只是报新闻，我们要一起来当个侦探，从这条线索开始，一路往下挖，这为什么偏偏是现在才发生？背后到底是什么样的技术角力？这又会怎么彻底改变我们未来所有装置的互动方式？这确实是个完美的切入点，因为这个看起来好像很单纯的功能更新，背后其实是一场横跨了技术、商业还有国际法规的10年大戏。好，那我们就从最新的线索开始吧。根据资料，最新的 Android Canary 测试版软体，也就是给开发者测试用的那种超早期版本，里面被人发现Google 已经为 Pixel 9系列手机放进了实现跟 AirDrop 互通需要的系统档案。而且涵盖的型号还不少哦，有 Pixel 9、Pixel 9 Pro、Pixel 9 Pro XL， 甚至连传闻中那台可折叠手机 Pixel 9 Pro Fold 都有。但这里有个细节很有趣，你手上的资料也特别点出来了。中阶的 Pixel 9a 并不在这个名单内。这倒是真的，这可能暗示了什么？对硬体有特定要求吗？有可能，而且更重要的是，虽然档案已经放进去了，但功能其实还不能用。还不能用？对，这比较像是，盖房子，地基跟钢筋都架好了，但水泥还没灌，墙也还没砌，这是一个非常明确的准备中的信号。所以意思是 Pixel 9的使用者可能一拿到手机也还用不到这个功能，那大概要等多久啊？根据技术媒体的分析，最有可能的时间点是跟着 Android 16的某个季度平台更新，就是我们圈内人说的 QPR 一起推出来。QPR？ Quarterly Platform Release， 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每3个月一次的定期维护和功能升级包，所以最快可能是2025年底，但也可能要等到 Android 17才会正式上线。了解。这也刚好对应了 Google 之前说过，目标是在 Pixel 10上正式推出的时程。现在看起来，他们就是正在让旧一点的旗舰机也能跟上脚步。好，这就带到我们真正的核心问题了。等一下，这说不通啊。AirDrop 是苹果的招牌功能，是他们那个生态系护城河最重要的一块砖。一台 Android 手机怎么可能突然就学会说苹果的语言？这不是 Google 害进了苹果的系统吧？背后真正的技术原理是什么？你问到重点了，而且你的直觉完全正确。这不是 Google 去学会苹果的语言，而是苹果即将被迫要开始说大家的通用语。被迫？对。要理解这一点，我们就要来看2种完全不同，而且可以说斗了将近10年的技术协议。一个是苹果的秘密方言，叫做 AWDL。另一个呢，则是业界的国际通用语，叫做 Wi-Fi Aware。AWDL Apple Wireless Direct Link， 苹果无线直接连接。哇，光听名字就苹果味十足。它就是苹果味的代名词。这是苹果从2014年左右就开始部署的秘密武器。AirDrop、AirPlay、Handoff 这些让我们觉得苹果生态系无缝接轨，用起来就是顺的功能，核心都是它。它最厉害的技术细节叫做频道跳跃。频道跳跃听起来好像武侠小说的招式。哈哈，你可以这么想象一下，你家的 WiFi 路由器在一条很忙的高速公路上，比方说频道6，你的 iPhone 正在用这条公路听音乐、收讯息。OK， 这时候你想 AirDrop 一个大档案给你的 Mac，
AWDL 会做的事是瞬间在旁边开辟出一条私人的、完全没车的超级高速公路，比方说频道44，然后用最高速把档案标过去，传完之后立刻又无缝地回到原本的频道6公路继续听音乐。哇，整个过程你，也就是使用者，是完全感觉不到任何停顿或干扰的。这就是它感觉像魔法一样的原因。这个比喻我懂了。所以 AWDM 不只是一种苹果家族内部发明的方言，它还自带一个超高效率的专用通讯网络。这个比喻很贴切。但我们可以再深入一点，它不只是一种方言，它更像是一种带有加密的方言。加密？对，它不仅外人听不懂，苹果还透过软硬体的结合，确保了只有自家的设备才能解码。这背后有巨大的商业考量，这道技术壁垒就是苹果围墙花园的最坚固的基石。您买的苹果装置越多 ，AWDL 带来的体验就越好，你就越离不开这个生态系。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成功的商业策略。原来如此，这就解释了为什么过去10年我们只能在墙的两边干瞪眼。那墙的另一边呢？你刚刚说的那个国际通用语 Wi-Fi Aware。对 ，Wi-Fi Aware 它的全名是 Neighbor Awareness Networking， 邻近感知网络。它是由 Wi-Fi 联盟这个行业协会所制定的公开标准。功能上其实和 AWDL 非常非常相似。功能相似？是的，它也能让装置在没有网络的情况下直接点对点高速传输。而最讽刺的地方来了，根据我们看到的资料，苹果当年也深度参与了这个标准的制定。等等，你说苹果自己也参与了制定，但他们从来没在 iPhone 上用过，从来没有。反而是 Android 阵营从 Android 8.0 Oreo 的世代开始，就已经把 Wi-Fi Aware 纳为系统的标准。所以过去10年的状况就是 iPhone 只会说那个高效但封闭的苹果加密方言，而所有 Android 手机都会说开放的国际通用语。两边的手机明明都有类似的硬体能力，却因为说的语言不同，老死不相往来。OK， 我明白了。但这就奇怪了。你刚说 Wi-Fi Aware 这个公开标准早就存在 ，Android 已支援很久了。那问题显然不在技术本身。如果大家都早就知道怎么说普通话，那为什么以封闭生态闻名的苹果会坚持用自己的方言这么多年，然后现在才突然态度大转变？这背后一定有别的故事吧？这就是整个故事最戏剧性的转折点。你的推断完全正确，苹果的转变100%不是自愿的。不是自愿的。真正的幕后推手是欧盟的数位市场法，英文是 Digital Markets Act， 简称 DMA。我的天哪，我就知道，每次看到这种科技巨头180度大转弯，背后常常都有监管机构的影子。没错，而且这次的影子还特别巨大。DMA 是一部权力非常大的法规，它的目标就是要撬开这些科技巨头们封闭的围墙花园。在我们看到的资料中，有一份比较少被主流媒体深入报道的欧盟官方文件，里面白纸黑字用不容协商的语气，直接对苹果下达了指令。指令有多具体？具体到让人惊讶。文件明确要求苹果必须放弃它专有的 AWDL 协议，转而采用行业标准 Wi-Fi Aware。哇哦！而且还给出了死线，最晚在 iOS 19系统中必须要支援到 Wi-Fi Aware 4.0 的版本。这不是苹果自己开记者会宣布为了使用者好哦，这是监管机构直接拿着剧本告诉苹果你就照着演。这力道也太强了吧！这等于是直接介入一家公司的核心技术决策诶。还没完，法规甚至要求苹果必须确保未来第三方开发者使用 Wi-Fi Aware 的效果，必须要与苹果过去自家的解决方案同等有效。同等有效。简单说，欧盟不但逼你说普通话，还规定你不能说的含含糊糊，或是故意说的很慢。必须要跟以前说方言一样流利。欧盟基本上是堵死了苹果所有可能钻漏洞的后路。这真的是啊哈的时刻。我一直以为这种互通会是市场竞争下的自然结果，没想到背后是法规的强记力。这完备解释了为什么是现在这个问题，时间点完全对得上。
完全正确。这让我们从一个看似温和的软体更新，窥见了背后巨大的权力角力。这不是科技的演进，这是法规的革命。好，既然墙要倒了，而且我们知道是谁推倒的，那这对你我来说，除了终于能方便地把猫咪的照片无损画质传给用 iPhone 的朋友之外，到底还意味着什么？ Wi-Fi Aware 这个通用语，难道只会用来讲传档案这句话吗？问得好，这才是这件事最让人心烦的地方。Wi-Fi Aware 4.0的能力远远超出了档案传输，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手机的 Wi-Fi 晶片突然被解锁了3个超能力。哦，哪3个超能力？第一个超能力叫做低功耗发现。低功耗发现，这一点非常聪明，跟 AirDrop 的逻辑很像。它会先用我们都很熟悉的低功耗蓝牙 BLE， 就是你连接无线耳机那种超省电的技术，来持续扫描和发现附近的装置。这个过程几乎不怎么耗电，只有当你真的选定对象按下传送的那一刻，它才会唤醒高功率高速度的 WiFi 晶片来进行传输，这样就完美兼顾了永远在线的便利性和电池续航力。我懂了。先用省油的侦察兵探路，找到目标后再派出耗油的主力部队，很合理。那第二个呢？第二个超能力是高传输低延迟。这个比较好理解。对，就是传得快，反应也快。传得快意味着几百 MB 的影片可能几秒钟就搞定，但低延迟的应用场景更有趣。想象一下，周末朋友来家里聚会，4-5个人想一起玩手机连线对战游戏。过去我们得连上同一个 WiFi 路由器，网路一卡，大家就一起卡。有了 Wi-Fi Aware， 这些不同厂牌的手机可以直接组成一个私人的高速游戏网路，延迟极低，体验会非常顺畅。哦，这个应用很棒耶，感觉会催生出很多新的派对游戏。那第3个超能力呢？第3个也是我个人认为最会改变游戏规则的超能力，叫做精准测距。精准测距。是的。Wi-Fi Aware 4.0 标准内建了一套基于精细时间测量 Fine Timing Measurement 的协议。这听起来很复杂。原理其实很简单啦，你把它想象成你的手机对另一只手机喊一声喂，然后用一个超级精准到奈秒等级的码表测量听到对方回复嘿需要多少时间。透过这个微小的时间差，它就能算出你们之间的物理距离。真的假的？真的，而且精准度可以达到公尺以内。最关键的是，这一切都不需要 GPS， 在室内也完全有效。我的天，所以手机的 WiFi 不但能跟其他装置直接对话，还能瞬间知道对方离自己有多远，这简直是科幻电影里的情节。正是如此，这彻底打破了平台之间的壁垒，赋予了开发者一把全新的瑞士刀。过去你想做一个跨平台的近距离互动应用，简直是噩梦。你要为苹果的 AWDL 写一套，再为 Android 的 Wi-Fi Aware 写另一套，两边还不同。对，光想就头痛。现在，开发者终于可以用一套标准，开发出我们以前无法想象的应用。资料里有提到什么具体的例子吗？有一个非常震撼的例子。想象一下，救难人员在一个地震后完全没有手机讯号的灾区，他们手上可能有 Android 的平板用来显示地图，有 iPhone 用来通讯，消防员的头盔上可能有特殊的感测器。在过去，这些装置是资讯孤岛，但有了统一的 Wi-Fi Aware 标准后，它们可以自动组成一个临时的网状网络，及时同步每个人的位置、生命证像和感测器数据到所有人的装置上。哇！这在分秒必争的救援行动中，那个价值是无法估量的。真的，从一个解决传照片困扰的小功能，一路聊到拯救生命的应用，这个跨度真的很大。这就是开放标准的力量。当你打破壁垒，让所有人都能使用同一个强大的工具时，创新的可能性就是无穷的。好了，今天我们从一则关于 Pixel 9的软体更新出发，一路往下挖，揭开了一场关于专有技术、开放标准，还有国际法规如何重塑科技版图的精彩故事。简单总结一下， Android 和 iOS 之间那道看不见的墙之所以开始崩塌，表面上是软体更新，
但根源是一个封闭的协议，也就是 AWDL， 在强大的法规压力下，曾被迫让位给一个更强大、更开放的标准 Wi-Fi Aware。没错，我们讨论了这对档案分享、游戏，甚至智慧家庭的改变。但我们可以把视角拉得更远一点。欧盟的数位市场法要做的远不止这一件事。它同样要求苹果在欧洲开放第三方应用商店，允许使用者更换预设的浏览器核心等等。我们今天看到的 Wi-Fi Aware 转变，只是这盘大棋中的一步而已。虽然是关键的一步。没错，是关键的一步。所以我想留给你一个问题，让我们一起思考。我们是否正在见证科技巨头们围墙花园时代的终结？当这些过去用来锁住用户、创造独占体验、赚取巨额利润的围墙，因为法规和标准化的力量而逐渐倒塌后，又会有哪些我们今天根本无法想象的创新应用和商业模式，会从这些围墙的缝隙中像野草一样顽强地生长出来？